那今天会带来四首歌曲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Yeah.
们的衣服有一个小小特别的地方，就是马奴有一个自己的商品，就是马奴头上有一个马奴头的蝴蝶结。那这个是我们今年生日会做的一个特别的周边，那是在今这个月的7月25号，我要公办一个生日会。那如果大家有空的话，也可以过来参加。那的话，这个视频是生日会的人名，然后会跟大家一起的，我很可爱，我觉得很可爱。好，欢迎。接下来还有很多歌，然后三首歌要跟大家一起玩。我觉得大家可以在这么炎热的天气，然后还戴着口罩跟我们一起玩，真的是很开心。谢谢大家。虽然今天这次的舞台比较特别，但是很平坦，可以看到大家站台就很开心，然后可爱的小朋友。那我们接下来我听一首，接下来这首歌是我自己很喜欢的歌，我跟也有在去年的生日会有当作安可的歌曲。那这首歌比较安静一点，希望大家也会喜欢哦。是。悲しみは押し込めたまま、冷
我刚刚发现我好像没有自我介绍嘞，就是除了讲我是暖炉之外，就是那个我是暖炉，对，然后我平常的话会在 Nico Nico 或者是在 YouTube 上面有投稿其他的影片，就是 Otodemita 啊，如果大家有喜欢 Otodemita 或者是看了刚刚的表演觉得我想跟你喜欢你的时候，就可以去上面找找看有没有我的影片哦。那我待会接下来带的曲子是最近的新投稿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了呢？那如果大家待会觉得还蛮喜欢的，就是可以在网络上多看看几次哦。那待会我请大家多多指教了，谢谢。记得，记得，我把希望。
我要来跟大家宣传我今天的摊位在哪里哟、哦。哇，在哪里啊？让我看看。我们那边呢有一个独立音乐专区，然后就在想想哦，我们最靠近我们这边最左边的那个位置，有看到吗？最边缘的那个位置。没错，我在边缘桌。那如果待会大家有空的话，那然后我的演出的时段结束了，有时候我就会过去那边，就在那边等大家来找我玩。那我接下来还有活动要跟大家做介绍。我想想，我下一个活动是明天在一样在 PF 的这边。那明天我会去刚刚我们上一个表演的运动女仆咖啡摊位那边过去玩，过去。会去那边就是卖长面，还有好喝的女仆特调。那明天也会来的朋友，记得可以去那边找我们一起施萌萌的魔法。那还有明天阅读的舞台时间也会有我。如果想要看看哪里的可爱的女仆妈妈的话，希望大家就是也可以过来看看我们。那接下来还有7月11号，我要去基隆阅读女仆驻唱，不是驻唱，驻店演出。不好意思，讲错。那等一次大家有空可以过来玩啊，在基隆。接下来，这也是我最重要的生日了，而且在7月25号礼拜六，那我会办在晚上。那一天有很多很厉害的嘉宾。是刚刚阅读女仆咖啡的 Hanako 也会到生日会来，我们很开心，还有很多很精彩的活动，我筹备了非常久，如果大家有空的话，请一定要来，我等大家来。那最后就是我们最后一首歌喽。那这首歌也已经好久了，可是我非常少有机会在公开场合跳子提供给大家看，希望大家可以一起跟我嗨起来。最后一首歌了，待会的航空也快到大家咯，谢谢。
那谢谢大家。那今天跟佩云暖炉就是回音乐回到乡表演就到这边。大家好，我们有第二个表演者，没有表演，那请大家先不要离开，或者是对大家如果去到会走怎么办？当然，我的摊位就在那边的边缘桌，就靠近这边，就左边的那边。如果有空可以过来的喽，找我玩哦。那你们骗人聊天都可以。那后面还有，我想想啊，我要讲什么？大家，我们最重要的7月25号生日活动，要请大家务必过来玩哦。谢谢。